咱们来聊聊钱。你是不是有时候会觉得，面对各种经济问题，心里有点没底，感觉好像学校里什么都教了，就是没教我们到底该怎么跟钱打交道？今天咱们就来补上这一课，一起打开一个学校里绝对没给过你的理财工具箱。来，我们先来玩个游戏。假设你中了彩票，现在有2个选项摆在你面前。第一个，现在立刻马上拿900万走人。第二个呢，未来30年分期给你，总共2000万。你的第一反应是什么？先别着急下结论啊。好，再来个更贴近生活的，今天就给你1万块钱，或者你多等1年，我给你11000，多等1年就能多拿1000块，听起来是不是挺划算的？但你信不信呢？就是这些看起来特简单的问题，恰恰藏着一个我们凭直觉特别容易搞错的金融大秘密。对，问题就出在这儿。你看，之所以你会犹豫，就是因为咱们脑子里缺了一把尺子，一把能跨越时间去衡量钱到底值多少钱的尺子。这事儿吧，还真不能怪咱们，因为学校里就没教过。而且这可不是什么虚头巴脑的理论。你想想，你的房贷、你的车贷，甚至你去找老板谈加薪，这些事儿的背后，其实都是这些概念在起作用。所以今天呢，我就是来把这些超有用的强大工具一个一个塞到你手里，让你以后做决定的时候心里有底。行，那咱们就从最基础也是最重要的那个工具开始说起。就是这句话，你今天手里的1块钱，比你未来才能拿到手的1块钱要更值钱。听着像废话是不是？但这就是大名鼎鼎的货币时间价值 TVM。说白了，它就是打开所有金融问题的一把万能钥匙。这里得注意了，很多人会搞混，咱们说的这个跟通货膨胀还不是一回事儿。重点不是说未来的钱买东西不经花了，而是你今天拿到钱，你就能立马让它去工作、去投资、去生出更多的钱，也就是利息。这个能让钱生钱的机会，才是它价值的真正来源。好，既然不同时间的钱价值不一样，那问题来了，咋比呀？别急，咱们有工具。这把金融世界的卷尺就叫做现值，英文是 present value。这就像啥呢？就像你不能把公斤和厘米直接加在一起一样，根本不是一个单位嘛。1年后的10万块和5年后的10万块，它们的时间单位也不一样。所以要想比较，咱们就得把它们全都换算成同一个标准单位，也就是它们在今天这个时间点到底值多少钱。这个就是现值。那具体怎么算呢？其实特简单，你就想，如果你现在有笔钱，你能找到一个挺稳当的投资，每年能给你带来5%的回报，那这个5%就是咱们的尺子，专业点叫贴现率。好，现在我们用1年后才能拿到的10万块除以1加5%，也就是 1.05， 结果是多少？差不多是95000多块。这说明啥？说明1年后的10万块就等于今天的95000多块，因为你今天有这笔钱投出去，1年后它自己就能涨成10万，就这么个道理。行，算一笔钱的现值咱们学会了，但现实情况往往更复杂，对吧？一个投资项目可能好几年里有钱进来，也有钱出去，这时候咱们就需要一个更牛的工具了，它叫内部收益率，简称 IRR。为啥非得用这么个听起来有点复杂的工具呢？因为咱们平时拍脑袋算的那些数，真的会把你带到沟里去，让你做出特别糟糕的决定。不信，咱们来看个例子。光说不练假把式，咱们来点实在的，看看这些工具在生活里到底有多好用。好，假设你现在琢磨一个事儿，花50万买辆车去开网约车，算了一下，未来5年每年能净赚10万，到第5年年底呢，车还能卖个9万块，这生意听起来怎么样？它的真实回报率到底是多少呢？来，咱们看看一般人会怎么算。算法1，简单粗暴，我投了50万，最后总共收回来59万，那不就赚了9万吗？9万除以50万，总回报率18%，不错。算法2，稍微聪明一点，不对呀，这是5年的回报，得除以5才行，那每年就是3.6%。好像也就跟买个理财差不多。我告诉你，这2种算法都大错特错。
错儿在哪儿了？就是因为他们压根儿没考虑咱们前面说的那个时间价值。你想啊，你第一年赚回来的10万，是不是可以马上就拿去再投资了？它也能生钱啊。把所有这些因素都考虑进去，咱们用 IRR 这个神器一算，这个网约车生意的真实年化回报率其实是 5.2%， 比那个 3.6% 高多了吧？还没完，更有意思的来了。假如你调整策略，前2年拼命干，赚得多点儿，后几年少赚点儿，虽然5年总共赚的钱1分没变，但 IRR 能一下子飙到 7.5%。所以你现在明白了吧？什么时候拿到钱，跟你能拿到多少钱是同样重要的。好，咱们再来看一个特常见的话，很多人炒股，股票被套了10年，终于涨回来了，然后长舒一口气说：“哎，总算回本了。”听着没毛病是吧？但如果你懂了现值，你就会发现，这其实是一个巨大的坑。你想啊，10年前你投了1万块，今天它还是1万块，你真的回本了吗？压根儿没有。因为如果10年前你把这1万块，哪怕是扔进一个最普通的年化3%的理财里，10年后的今天，它也应该变成13400多了。所以你这根本不是回本，你这是实实在在的亏了3000多的机会成本。我们来看一个数字，9.3%，这又是什么？这个数字啊，能帮你揭穿一个特别常见的贷款陷阱。有没有见过那种贷款广告说年利率只要5%，听着特低，但他们的算法很鸡子儿，它是用你最初借的总金额来算你每一期的利息，就让你每个月都在还本金，它也不管。那真实的利率是多少呢？咱们用 IRR 这个工具反过来一算，你猜怎么着？你实际付的年化利率高达 9.3%， 差不多是它宣传的2倍，你说坑不坑？好，那咱们快速总结一下今天这个理财工具箱里的几个宝宝。第一，记住，今天的钱永远比未来的钱更值钱。第二，要想比较不同时间的钱，就得用现值这把尺子把它们拉到同一起跑线。第三，算一项投资到底赚不赚钱，别瞎算，用 IRR 算出来的是真实回报率。第四，拿到钱的时间和拿到多少钱一样重要。最后也是最关键的，以后再听到什么听起来特别简单的金融说法，多长个心眼儿，算一算。说真的，学会了这几招，你在财务认知之上已经超过了98分的人。那么现在你有了这些新工具，下一个摆在你面前的，不管是所谓的高回报投资，还是低利率贷款，你准备好亲自去戳穿它背后的真相了吗？